昨天呢，前天吧，那时候看的时候是两只小狗崽儿，然后呢，后来他又下了一只小狗崽儿，现在是三只狗崽儿，看，三个小家伙。那天呢是在外面，然后呢，后来给他们找了个这个木箱子吧，这木头筐做这个窝啊，就是小了点儿。看不行的话，我再给它换一个，回头再给它换个别的。哼，这个奶水很足，不用担心这小狗们吃不饱。看小家伙，这里，吃啊，可能吃饱了刚才。小胖狗，哎，哼哼，歪，哼哼唧唧的。等过会儿吧，有空我就给它。换个大点的窝，叫什么？跟哈士奇一样，看那个长得就跟个哈小耳哈一样。小耳朵这么小呢？